的话呢，其实程式怎样下载啊？其实我们需求很简单，那个案例啊，假设我希望可以把我上个礼拜的这个清单里面的名称跟超链接一次下载下来，可以把它 print 出来，啊，未来也许可以把它存成一个档案CSV 或者存成一个什么，存在资料库，有没有？啊，其实可以复习啊，这细节我想请各位自己多练习，反正就这样子而已啦。啊，程式真的不多，像我们之前讲存档就两行嘛。有没有存成 CSV 就是那两行而已 ，OK 啊？如果你要存资料库的话，当然比较麻烦，可能还是要建资料库，然后建资料表，栏位几栏，好，然后再把资料读出来，一个一个塞到你指定栏位里面啊。其实大家做法差不多，所以多多练练就 OK 了。啊，今天比较特别、比较新的就是利用什么所谓的 Beautiful Soup 四，那这个东西的话，按右键你可以看到检视原始码里面这么多东西啦。那当然，有些书里面哦，我有看到有些书里面真的叫我们要这样慢慢去观察里面的所谓的怎么讲，里面的原始码。不过说真的，当然我还是蛮建议你们要看懂里面的东西。不过说真的，对一般来说哦，除非你有一些开发的经验，否则要一下把那里面的原始码都要看懂是什么，其实真的也是不太容易的。所以呢，当然我们要掌握最大的要诀，其实不用全部从头看。我是建议啦哦，未来哦，如果你要把这些东西做爬到我们的那个 Python 里面的话，第一步一定要先安装什么 Beautiful Soup 4。所以我们先 run 一下啦，其实如果你 run 一下哦，假设说它出现什么，它出现这个讯息。哎，如果你用我那个云端上面的那个就是参考的程式哦来看一下，有没有 no module 模组 named 这个 BS4。也就是说呢 ,Beautiful Soup 4简称它就 BS4。那我们要安装它才有办法去执行我们的 Beautiful Soup。OK, 啊怎么去安装其实非常简单。就跟上个礼拜一样齁，安装的方法一请各位看一下那个云端白板上面的那个0604单元。OK, 啊你可以先在这个吧齁，在第几页，第一页里面齁，这边有吗？这个 pipe install, 后面名称叫 Beautiful Soup 4。OK, 就这样一行。啊当然它名称上面有没有 from BS4。可是为什么这边叫 Beautiful Soup 4？其实有时候他那个就是开发人他自己取的名称，有时候不见得是完全是跟其他的那个之前规则一模一样。所以有时候呢，当然最重要的是你要找到怎么，你不能说 pipe install BS4，没抱歉找不到，一定要叫这个名称才找得到。OK, 所以齁，啊，如果你怕错了，反正你就把它复制贴过，或者是你到那个官网上面去找那个什么 Beautiful Soup 4，它也会在。有没有左上角我不是有教各位，它那个就会有一个怎么安装的那个那一串这个语法，啊你只需要什么一把这个语法哈复制吧 ，Ctrl+C， OK， 二的话呢到哪边呢？到我们的那个就是我们的 Python， 我是放 C 点里面的那个 Python， 我是放3732这个啊，但未来如果你放的是什么其他版本，反正一样啊，目录开头一定要是 Python 就可以了。好，哎二的话呢找到哪一个 Scripts。有没有 Scripts 里面就会有一个叫 pipe 的东西啦，啊，只是说我要引用它哈，不像其他程式点两下就好了，它必须用那个哈 DOS 那个模式，你要下语法，大概就这样啊，怎么下语法？很简单嘛，你找到它之后哈，然后在上面点一下，打一个 cmd， enter 一下， cmd 的话是呼叫我们的那个 DOS 文字模式，然后呢，它会自动帮我把什么把这个路径带过来，有没有？我上礼拜讲啊，你就要下一个语法。当然就把刚刚那个语法贴上就可以了啊，贴好像在这个这个文字模式按右键好像它就会直接就贴上了 ，OK 哈，那当然呢底下哈会有出现一个讯息，他说哦，因为这个地方他说第一叠底下的那个什么啊 Python 这有没有？因为我这一台电脑因为之前可能安装过，可是它安装的路径这个叫所谓的叫什么环境变数啊，理论上是不会出现，理论上哦一般你们的电脑只要没有之前安装过其他的 Python 版本，这样就 OK 了。可是我这一台之前有装过，所以怎么办呢？我就直接哈换一个方式去安装。我先 CD 点点，就是 CD 点点意思说跳到那个这个目录啊，有没有？本来是在这个 C 的这个Python 的下面这个 script 啊，我 CD 是到等于是 change the root 目录到前一个哦，所以点点按 Enter 你会发现。它就跳到哪里？跳到这个目录里面啊，因为这个目录里面有一个 python.exe 啊，我们换另外一个方法，就手动强制用
这个帮我安装 ，OK， 安装的方法如果第一招不行的话啦，不过跟各位讲理论上如果你电脑没有装很多个 Python， 应该上面那个方法就 OK。那因为我们这边的电脑可能上了很多期了，所以一直装不同版本，所以它有时候 confuse 到底你指的是哪一个版本，我不知道。所以我现在下面这个语法说啊，那不然这样，我强制告诉你，就是这个，就是这个资料夹这个 Python 哦，你就不要去别的地方找了。就在这里就对了 ，OK 哦，所以啊，但是理论上了哈，除非你的环境很复杂，才会需要用到下面的这个方法，不然的话，其实上面那个方法就 OK 了，哦，所以来要把这个执行一下，他大概跟各位讲，哎，输入叫 Enter， 这个时候的话呢，你会发现呢，它就开始跑了 ，OK， 哎，有没有？它就是网络上帮你找到 Beautiful Soup 4哦，然后帮你下载哒哒哒 ，OK， 然后就整个就 ready 了。好，所以你只要看到了它有 100% 这种讯息，而且下载这样子其实大概 OK 了。啊，但是哦，有同学又问说，老师，那下面他有跟我讲说，哦，我要 upgrade 哈、哦、pipe 这个 command 这个 ES， 因为版本可能太，我的版本是 10， 现在最新是 20， available 又可以取下载，那要不要更新？就跟我讲了，没事，不要更新啦。OK， 反正先可以，你用新版跟旧版都抓得到。那你就干脆先可以 run 为优先，你不要没事一直 upgrade， 因为之前有同学 没事就给他 upgrade 下去啊，那后面就出很多状况了，本来可以 run 的，后来就不能 run 了，啊，我就跟他讲，哎，怎么办？那你干脆把它砍掉，重新再下载原来的那个版本盖过去就好了，那为什么其实有时候啦，说真的，我觉得我们重点应该不是在管这些什么什么哪个新版哪个旧版哪个，应该是我们要完成我们要做的事情为优先吧，啊，除非未来你已经非常的驾轻就熟了，你再去彻底了解一下为什么 ，OK 哈、哦，我觉得这样会比较那个什么轻重缓急会比较 OK 的哦，啊，当然呢是不可以 update， 绝对是可以 update， 只是有时候我建议的哈、哦，真的有时候用这些自由软体哦，尽量还是不要用最新版。因为我的惨痛经验告诉我说，最新版的都大部分都有 bug。有些哪些 bug？ 有些是 bug 哦，是不是你程式有问题？是它里面有一些，我不知道，就乱用，就会有一些跑不出来的状况。那后来你必须要自己想办法去解，因为这所谓的自由软体啊，它应该是不保证一定可以正确执行的，因为它没有收你钱嘛。那、怎么办？这时候你就要想办法了。对，那后来我发现我都还帮他做一些 debug 的动作，那说真的，那我干脆先用旧版，也可以跑再说吧，啊，反正新版旧版其实啊，主要我们可以达到我们要的那个目的，比如说我要爬资料，我可以爬到我资料就 OK 了嘛，对，为优先啦，啊，至于说将来你要不要用最新版，你可以自己假设你真的已经都哈、啊、很熟练的，然后你想要说哎彻底的了解新版跟旧版的差别。甚至你可以比较一下吧，哈，再写个部落格让大家知道一下，哎，这样也更好啦，只是说，但如果不是，那也许你就先用旧版的，先不要更新啊。那这个时候呢，已经安装了，所以呢，我接下来再 run 一下。第一个，我把这个网址复制一下。第二个的话呢，我就到把它贴到哪里呢？贴到一样这里，有没有 get 后面的话就是这个网址，有没有？啊，把这个网址贴到这里来。哎，这个就是我刚刚的播放清单。那我就可以把它全部都抓下啊，主要就利用什么？把其实你会发现哦，抓的方法跟那个上个礼拜那个 get 一模一样。其实主要什么？把那个网络上原始码抓下来而已。不一样的地方是因为那个原始码太复杂了。那我要怎么样从那原始码里面呢抓到我要的东西就好了？那主要是透过谁呢？叫做 Beautiful Soup， OK， 去帮我做一些什么？做一些 parser。那后面这个语法是固定的 ，HTML.parser 这个语法是固定的，所以呢，如果这一行假设你怕打错，你干脆直接从我那个云端上面去抓下来就 OK 了哈。那前面会多帮你产生一个叫 Beautiful Soup 的一个物件，叫做 SP。这个 SP 的话，实际上就是帮你把网络上原始码放进啊，你要做什么呢？哎，我要什么？把所有的超连结帮我找到。然后超连接里面呢有一个特征，就是它是什么？哎 ，PL 应该是 play 应该是 playlist 之类的吧。然后 video title link， 意思说只要是上面标题是这个后面
前面这个就是 HTML 标签 ，A 开头的话就是超连接 ，A H R E F 嘛，然后后面的话就是它的 CSS 的样式，它样式的话就 class 是这个，请你帮我找到全部 find all 有没有？哎，所以你会发现关键就是这个 SP 里面有一个 find all 的方法，帮我把它全部找到之后，分别把里面的文字跟里面的 H R E F 通通找到列出来，所以我把它 run 一下给你看，哎，你会发现有没有？这个时候呢？在上个礼拜嘛，一，然后它的超连接在这里，二，超连接在下面，有没有？哎，所以你会一到九全部都列出来了。那、啊、当然有一点点不太 OK 的地方，就是说这个超连接啊，前面好像少一个那个 YouTube 的那个什么 HTTP 冒号，然后什么 www.youtube.com， 再来才是这一串啦、啊。啊，所以如果你要完整，你干脆自己补一下，串一个那个有没有？这一串嘛，这个东西啊，如果你将来要把这个影片找到，当然你现在 copy 它哦，贴到这个网址应该不会 work， 还差什么呢？其实就差，应该是差别是差这个有没有？差这个东西，就是 HTTP 一定要 S 啊、哦，然后呢 YouTube.com 把它放哪里呢？放在这个前面就可以。所以将来如果你要完整的连，你干脆就把它串一下，串这个东西，串在前面不就 OK 了？哦啊，就是我们要的，所以你会发现，如果你网络上哦，只要需求就是每个那个网页里面呢，你每天都要爬很多上面的资料下来，然后以前你都土法炼钢，现在你记得哦，一定要把爬虫学好，因为将来你就不用再爬了。包含什么？像太多了哦，全球股市资料、全球的外汇资料、全球的期货资料、全球的什么资料、全球的疫情资料也可以啦，全球的什么什么资料，因为只要这资料它是公开在。网页上面的，然后是每个地方都有的，你就可以想办法然后把它爬回来，然后看你要怎么按照你的专业知识去把它做分类或者做加工或者储存起来，其实呢都可以利用爬虫去帮你完成这些事情。OK 啊，至于要怎么完成呢，我再把重点跟各位讲一下。OK 啊，第一个呢，我们好，这个就是结果了啊，所以刚刚那个我如果要更完整的，我其实可以怎么样，在这个 REF 前面呢？再串一个什么？串一个那个字串，这个字串的话就是什么？刚刚那个 HTTP 这个，然后把它串一个，取得后面的东西这个串，然后把它执行一下。OK， 你会发现，哎，就这一串，有没有 HTTP？ 那后面就是我们要的超连接了，啊，蛮快的，有没有？一下啊，如果我有多个清单，我就一直跑一个回圈，甚至给他一个一个就是清单的一个 list 嘛，有没有？然后他就一直不断帮我跑。啊，跑完之后，也许后面也许可以加一个啊，把结果放到资料库里面去。哎，那这样我就可以省掉很多力气了。我可以收集很多清单嘛，像我们不是有九次上课，你可以把九次上课的资料啊清单收集之后，然后汇给他，他帮你跑一个回圈，啊，就全部都下载下来了。哎，这样感觉其实还蛮，那我想会快很多，尤其是那件事情，你每天都要再做很多次，或者是一段时间你就要再去抓一次的话。那当然你要把爬虫学好啊，这样的话你可以省掉很多的力气啊。只是说要怎么做、哦？首先我们大家来看一下，哎，到底这里面呢，它怎么帮我完成的？首先第一个哈、哦，我们一样用 import request， 这个上礼拜一样，不一样的地方就第二行，就是说呢哈、哦，我们刚刚有安装一个叫 beautiful 是不是？那在这里的话呢哈、哦，它简称叫 BS4， 所以它的话就名称叫全称叫 beautiful 是不是？可是在这里的话，你会发现哦，它，哎，简称叫 BS4， 那里面的话呢，哈，哎，有一个什么呢？有一个 import 后面的话呢，我们要再放一个所谓的类别啦。所以啊、前面叫模组，后面这个东西叫类别。一个模组里面呢，会有很多的类别的英文名称叫 class。OK， 特别注意哦，哎，那怎么知道？其实有一个方法，游标放在上面，它会出现一个 class， 有没有 ？class 就是类别。啊，这个类别程式其实有，因为自由软体啊，里面会跟你讲说原始码点下去啊，这边就是它原始码的位置，其实就写在这里啊。啊，当然如果你有时间想要了解的话，这边都有，它就写这些东西的哈、哦。OK， 那接下来的话特别重要，所以啊、记得、哦、这个语法是固定的哦，也就 from 一定是 BS4 啊、哦，你千万不要把它写成 beautiful 是不是？那不会 work。哦啊，为什么它这边的名称跟那边名称不一样？因为有时候自己做写的人，他就是这样子。把它换个缩写啦，所以我们还是
按照他给的名称去执行，比较不会有错误啊。你不要说自己改，改的话反而有错哈。那接下来的话呢，我们就利用那个 request， 跟上礼拜一样 ，request 后面有个 get， 给他什么？给他一个网址。这个网址我刚刚是利用哈，我们上个礼拜的这个网址，在刚刚第一次上这个哈，这个网址我把它贴过去。那贴过去之后的话呢，特别注意哦，我底下先不要 run 它好了。我们来看一下，基本上呢，我意思说把这个网页里面的东西帮我抓回来。那你会发现 print 什么呢？再把 HTML 因为抓回来的东西放 HTML 这个物件里面的话呢，记得后面加一个点 text， 点 text 就是这个 HTML 物件里面的文全部的文字，意思说其实这应该就是原始码，帮我把它列出来。所以你会发现哦，这边把它 print 出来，那这个时候你会发现哦，哇，它就会帮你 print 这么多东西。那这个东西什么？其实这个东西就是我们刚刚看到按右键检视原始码的所有东西。但问题来了。哇，这么多东西，但是我不要这么多东西，我要这些东西里面的什么呢？哎，那个什么，就是超连，就是那个名称跟那个超连接。可是我要怎么快速取得这些东西啊？特别就是用 find， 跟那个 find all。那接下来的话，最重要就是我们要请出什么？请出那个 beautiful soup 帮我完成。那语法的话，大概就这样，就是利用那个 beautiful soup 这个类别。那把什么？把这个里面的原始码哈，就是丢给他。另外跟他讲说啊，你帮我做一个 HTML 的一个 parser 有点像是帮我做一个解析啦。意思说帮我我给你一些就是特征，你帮我把我要的东西帮我找到。OK， 那问题我要怎么找到那个特征哦？所以这个才是最重要的部分啊。怎么找？一般理论上哦，我们通常会这样啦，如果因为理论上我是用 Chrome 浏览器，可是我们这边 Chrome 器有点问题。理论上 Chrome 浏览器的话，你可以按右键，它有个叫检视，按右键好像叫检视啊。这边 Firefox 其实也有，它叫检视元素啊。所以如果我们等一下找一下 Chrome 或 Firefox 都有，点下去，这个时候它会在旁边呢产生一个所谓的那个什么，一个检视的一个所谓的开发人员模式。就是让你看到什么呢？看到你想看到的那个东西放在哪里？你会发现到这里哦，它就帮你什么，把你要看的东西，就会帮你列，就是显示出来。那里面的话，大概你会看到了哈，它在这个地方呢，游标放上去，它会点在这边，告诉你说，你这个里面哦是放什么东西？那外面会有个 span， span 指的是一个小框框，那这个里面的话呢？它的 ID 叫这个，可是我们需要找的什么？找到它的最重要的那个特征哦。所以，不过我跟各位讲哦，那个 Firefox 跟那个 Chrome 长的那个样子又完全不太一样。所以请各位啊，也许第一个哈，先试着怎么样把那个第一个部分先了解一下，就是 import 这个 request， 然后呢 ，beautiful 说啊，待会我们来看一下。如何把那个我们要的特征找到？来，画面先还给各位哈。